还有一个配件就是转弯接管，这样子你可以观察你的屎尿啊出来的情况，是不是有点味儿了？上一期我们家领导把那些好玩的、好看的、好用的宝贝都给大家介绍了一遍。那这一期我就给大家着重介绍说一下房车旅行的一些必备的配件。那咱们就从头说起。房车头上 jack stand 下面有一块枕木，这块木头呢主要是垫在jack stand 下面，做一个找平和平衡的作用。本着能白嫖绝不花钱的原则，那这个木头是我捡的。带大家过来再看一下我的 storage 里面，这些木头全都是我捡的。这些又长又宽的是用来垫在轮子下面找平衡的，然后这些方方的呢，就是垫到 stabilize jack 下面，给它们垫高度用的。包括还有这些这个是6×6的，这一些是4×4的，在一些不经意的时候你就能用到它。这个 jack stand 上面我通常是用2块6×6再加1块6×8来垫。为了延长 jack stand 的寿命，所以我就会刻意把它抬得高一点，这样它的行程会短一点。接下来看一下 stabilize jack 上面也是用了一块木头在给它垫的。有些公园它地形不一样，有些是带坡度的。像这个公园的话，它是前低后高，所以我的车头会要起来很多。我的 stabilize jack 伸展出来以后还够不到底，所以我就用了一块木头给它垫实了。另外，在一些土质松软的公园的话，下面垫一块木头，它的跟地面的接触面积会大一点，这样子它的沉降会相对减少很多。轮子下面我放了3个 choke， 它是防止车子前后移动。大家车子到了场地以后，调整好平衡以后，第一件事情要做的就是把这个 choke 给它放进去。好了，来到了我认为最重要的一个 storage， 里面放了我们大部分需要用的配件。这个是一个 black tank flush 的一个水管，因为它是用来冲洗我们的黑水箱，所以我们分开用一个单独的水管。接下来这里白色的一个水管就是一个饮用水管。如果你去一个3通的营地，带上下水、带上水的就是城市水，你可以直接用管子接在我们的城市水的这个接口。长度呢，我们这个是75个 feet， 有条件的话就达到100个 feet， 我觉得也有必要。当然，大部分的私人营地、3通营地，它的上水管是不会离得太远。说完上水管呢，必须要说一个过滤器。这是一个 Amazon 上面买的一个 filter， 专门给房车用的。为什么要用这个呢？就是怕每个营地的水质不稳定，里面有很多杂质，所以过滤一下，然后放到你的清水里面用，就会更放心一点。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清水桶。如果你在省立公园待超过3天，像我们个人经验的话，超过3天可能需要中间加1次水，我们就用这个水，然后从我们这个RV 口里面灌进去。接下来就是黄色袋子里是我们的电线。那这里边还剩下一根，这一根是75 feet 的。我们另外还有一根25 feet 和75 feet， 现在正在使用。在这边有一根，我们这次营地的电桩看过去可能是有100个 feet 那边。那关于这个电线呢，其实是有一个沉痛的教训的。去年我们去露营，到达营地的时候，由于电线长度不够，所以不得不摆了一个我们认为很不理想的位置，就是因为电线不够，所以我们后来又买了一根电线。我建议大家可以去二手市场淘一下，因为这个新的和旧的没有太大区别，只要是确认它是好用的就可以了。我们玩了不下20个省立公园以后，总结下来的一个经验就是，电线长度保持在75到125尺之间是最理想的，基本上能够涵盖安省所有的省立公园。还有一个关于电线的问题就是稳压器。稳压器这个东西呢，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你觉得不是很重要，车里面有 fuse 保护，那也没问题。但是我自己买了一个便宜的稳压器，就是一旦电压有不稳定，它就会跳闸。还有网上更贵的，我可以贴在视频里面给大家看一下。我看到公园里面很多人用这种，就是说它提供了不同种类的保护。接下来这个配件呢，口味比较重的就是污水管。每次露营完都避免不了的一个问题就是 dumping， 那就是清水、灰水和黑水
全部都要放空。那干这个活之前呢，我是给自己配了这个白色的乳胶手套，一次性的，那一盒 Costco 卖了大概10块钱呢，好几百个，够你用好几年了。我们的排水管单品的管子是放在 bumper 后面那个，在这里用。我相信大部分的房车家庭也都知道这个入水管是放在这里的。当然，我也有看到过一些其他人，他是放在一个透明的塑料盒里面把它盖起来。哎，没问题，它如果没有 bumper 的话就没问题。还有一个配件就是转弯接管，这样子你可以观察你的屎尿啊出来的情况，是不是有点味儿了？对吧？你可以观察那个出水情况，比如说放空了 ，OK， 因为根据我们的经验，车上的那些感应器基本上都用了一段时间以后会不准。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一个 RV Hose Support， 它是用来支撑你的排污管的一个配件。说起来就是这样子四四方方的一个盒子，展开来它就是一格一格一格，大概能延伸2-3米远。它的设计上是一个从高到低的一个设计，就是说你的排污口从你的排水口排出来的时候，它是一个有比较高的高度的，然后慢慢一个斜坡到一个排污口。这样设计的目的就是让你的排污管里面的水可以顺利的排出去，而不是由于地形原因淤积在排污管里面。最后说一句，就是它比较多的用在私人营地或者带下水的一个营地。如果你是在省立公园当品的时候，基本上是用不到这个东西的。我后面这里有一个工具盒，这是一套 CT 买的工具盒。最近几年房车的质量比较堪忧，免不了修修补补。我们这边目前暂时还没有什么修修补补的情况，但是免不了以后会用到，所以车上常备一个这个还是有必要的。这一盒是我们 Amazon 买的一套 Fuse 保险丝，20安培、50安培、15安培的都有，基本上100%涵盖了车上所要能用到的保险丝的各种种类。这个是必须要有的一个，因为一旦跳电了，保险丝烧掉了，如果没有替换的，你就用不了了。还有一个这个，这是一套套筒，万一路上发生要换轮胎的这种情况，就可以把这个套筒派上用场。我当初想了，我只买一个我自己轮胎的套筒。但是我对比了一下价格以后，发现买一个轮胎的套筒跟买这个一套套筒的价格相差不大，所以我就果断的买了这一套，不仅能帮助自己，可能路上还能帮助别人。好了，这是一个千斤顶，我买的是一个8吨的，车子虽然只有2-3吨吧，但是我自己还是买了一个8吨的，因为当时在打折，所以毫不犹豫就入了一个。万一要换个轮胎或者干些什么东西都可以用到。基本上就这点宝贝了 ，Fuse 套筒、工具和千斤顶，我觉得是必须要有的。这边洗手间里面还有2个特别重要的东西要介绍给大家。这个是 RV Toilet Treatment， 就是每到营地里以后，你要往你的马桶里面扔一个这个东西进去，它是袋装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形态的。放了一个进去以后，你的黑水里面需要灌2-3加仑的水进去，然后让它充分的溶解，这样子它不会让你的 poop 淤积在黑水里面或者是结块，就起到一个软化便便的作用。还有一个就是 Tank Blaster。Tank Blaster 这个东西呢，就是说你每年 winterize 的时候，或者是游玩的中间，觉得你的黑水箱里面的感应器它不准了，比如说你放空了，它还显示1/3、2/3的样子，那就是说它有东西附着在感应器上面。这时候就是到用这个 Tank Blaster 的时候。Tank Blaster 怎么用呢？放到黑水箱里面把它灌满，过1个晚上，然后再把它排空。它的作用就是起到软化那些附着物的作用，然后彻底的清洗这个黑水箱。我补充一点，好，大家买这个东西记得冬天去买，便宜一半。夏天的时候很容易缺货，而且很贵。冬天的时候特别便宜，因为我们家 Amazon 基本上都是我在买。基本上经验就是说，你这些东西都要反季买，
对夏天的东西冬天买，冬天的东西夏天买。是我这个拍摄的人现在提一句，为什么我们的好物推荐和必备物品推荐都要放在秋冬季节才上给大家这个视频，就是希望大家在明年露营季来之前，大家把这些东西买好，那你们就可以比较省钱。季节一开之后就会很贵啦。我们的房车好物及必备用品已经全部介绍完了。如果你有其他好的物品的推荐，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也希望我们的视频能给大家房车生活带来一点点帮助。